今天可可君教大家画一个简笔画国画西瓜，先调藤黄荷花青色成草绿，画压西瓜皮，用白加大红，侧锋两笔画出三角形瓜瓤，背后画一个月牙，涂上瓜皮的颜色，画上弯曲的花纹，月牙外涂上红红的瓜瓤，最后拿墨点上几颗西瓜籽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简单呢？夏天还是来半个西瓜最爽啦！